做个法，麻利轰！喂！哦，耶！大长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牛。我后面这是苏里南唯一一家的中国人菜市场。今天是星期天，我们过来买点早餐，等一下我们就捕鱼去。多少钱热气腾腾的。？4个吧，4个吧。30块。30的。香菜25。这么一把30，这个25。啊，这总共才几个？哎，现在真的是吃不起青菜了。包子才10块钱一个。我们2艘船出来捕鱼。这是我们朋友，这是第一次过来体验一下。哇，今天刺激喽！几十艘船在这边干，哎呦，完了没位置了，飞机在边边角角这里。17艘船哎。关了。又都是海蜇。海蜇来了。这位网友看到我们的海蜇都不要，他今天特意过来搞海蜇。多虾，哇，那一大堆哦！哦呦，今天虾好多。哇哦，来了！打铁，不要那么嘚瑟。喂！啊！好漂亮！喂！杨梦！下雨了，今天视线头可能会有点糊哦。来了！喂！别跑！要一股大雨喽！让暴风雨来得猛烈一些吧！喂，来了！喂，来货了！哇！村子来了！喂，不错。这是吐了。喂！怎么这么自觉呢？南美白虾。喂，来了！呀！喂！哦，耶！大长腿。什么？羡慕嫉妒恨？这个厉害啊！这个起码5公斤，5公斤肯定有。喂，又来！哎呦，厉害了！这条小一点。哦呦，果然是下雨出大雨啊！这里下的。哦，好凉快哦！风雨中这点头算什么？看看泪不要哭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喂！想跑？什么样的？这个很多。喂！捞！喂！哇，这条！这个大不大啊？拉住绳子！走不上来了，太大了。这个大不大？我操！这个起码有4公斤重。喂！拉！哎呦，连上哦！喂，大带鱼！现在不是带鱼的季节，有点少。哦，又来了！喂，来了！哇！
哎，不要掉了，不要动手。不要调皮啊！咕咕咕，鲶鱼，也叫米鱼。哦，好猛哦！看到玩一下去。海豚。喂，拉！吞着。哦，跑回去了，我靠！快来！来了！好大！哎呦，又爆虾喽！爆香了！喂！我靠，这个大！靠，你那个熊哎！哦！来了！啊，又回去了哦，这就没了，这次真没了。哎，来了，大鱼来了！啊！哎，来了，看见尾巴了，这什么鱼？2条黄鱼，还有一条黑色尾巴的。好多小黄鱼，还有一条黑色尾巴的。来了！哇，干的啦！又一条哦！厉害哦！然后看一看上面有没有人放鱼。有网友说是有一个人在上面放鱼。哈！大长腿。哦！哎！我去！这鬼佬直接在那里睡觉。没收获，就在隔壁哦，咱们搞这么多鱼，这就是鱼运。现在咱们就差没搞到过黄花了。黄金莲，啊，黄花跟黄金莲，来只大黄花吧。哦，什么？哦！我去，今天这个发财了！你看这边几个家伙都盯着我们看。第5条，哇靠！今天真的是赚翻了！哎呦！哦，又来条！哦，今天真的赚死了！今天真要赚死了！我去！头目，今天赚翻了！木头记住了啊，下次咱们还来这里搞。哎！逃跑啊！听到逃跑吗？衣服刚吹干，那边乌云又来了。很爽啊！等一下又来了。哎，又一条！你看，那是什么鱼？哎，这什么鱼？哎呦！刚才我就看见它了的。捞！这什么？是什么鱼？这种长一点的。鲳鱼，不知道。这个不知道叫什么鱼。喂，大鱼好大！哎，过来看看你们捞到什么了？同小黄鱼，还有虾，你们都分好了。还有打铁。哦，你们太少了，你们。我们是太少了，我们是太少了，我们太少了，我们是太少了。哦，这个几个了你们？这个好吗？这个好吃啊！喂，来了！哦，虾呢？海雷通海蛇回去了。喂，大鱼！哇！还有货哟！来了！大鱼！哇！哎呦，真凉快哦！我操！哦，又来一条！哦，好大！哦！又来一条！哦，又来了！啊！喂！哦！
巨大，巨大哟！哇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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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哦，这是新鱼种哦，不知道叫什么东西。有网友知道吗？这个叫什么？哦，来，快点！我发财了，今天连线都要爆了。欧阳，你冷不冷啊？哦，怎么？要不回去吧？啊？要不回去吧？那我回去了吧。今天大丰收啊！今天大丰收。来看看今天的渔获。哇，今天是又酸又爽啊5条大竿的啦，大收获！大长腿，哦，还有这个大铁，很大，一地的大铁，还有3条圈子。哦，今天厉害吧？2个箱子都装满爆了。香了。OK， 现在雨下太大了，我们要回去了，我们下期见。走，收摊。